我是11A 高粱，我是11C 刘晨曦。好，我来稍微讲解一下我们的题目。我们的标题应该很多人会想知道吧？不想知道也没关系，我讲一下。为什么会叫乐手大风吹呢？因为我们3个都是热音社的社员，然后我平常普通在热音社是担任主唱，然后刘晨曦是担任贝斯手跟那个 keyboard， 然后雅文是担任鼓手，然后我们想要借由这次自主学习的机会，我们交换一下对方的工作，我们来体验一下对方通常平常都是怎么练习的。这是我们的目录，我们会从前导开始，然后到我们的历程跟我们的反思，最后我们会在现场演出给大家看。然后我刚刚前面有说我们3个都是热音社的社员，然后我们3个刚好都是有组同一个团。我们就是想要借由这次的自主学习，我们交换一下工作，然后我们或许可以体会到对方的辛苦跟不容易的地方。对，接下来我们进行乐器的介绍。那首先我就来介绍一下爵士鼓。那大家可能想说，为什么放在这里的这个这么小？其实它是便携式的。我们有想过要搬电子鼓下来，但是有一点太重，然后位置比较小，不好架场，所以就使用便携式的鼓。然后现在介绍1号，它叫做脚踏拔，然后它有一个踏板，它在鼓的这个位置，然后敲声音给你听。然后它有一个脚踏板，踩下去的话，声音就是这样。这应该是大家最常听到的声音之一。再来第2个叫做中国拔，中国拔呢，其实一般鼓上会有2个，但是比较初阶的鼓1个就够了，就是这2个，跟这2个声音。然后再来是小鼓，小鼓也是很多歌曲编曲里面会用到的一种鼓，就是这个声音。然后接下来是铜鼓，铜鼓就是上面的2个，一般在过门的地方做使用。它们2个的音调有一点不同。然后刚刚忘记介绍大鼓了，大鼓是用脚来踩的，这个声音。然后再来是落地鼓，落地鼓一般也是在准备进入高潮部分的时候会加的。最后是叠音拔，叠音拔它听起来有一点圣诞的感觉。那爵士鼓先这样。我要介绍一下钢琴，你们也应该会想说为什么他们俩长得不一样？因为我们乐团通常不会用到钢琴，钢琴可能是用在古典乐之类的，我们乐团通常都是用在电子琴的 keyboard。然后我先稍微介绍一下钢琴。钢琴总共有88个琴键，它包含了它的黑键跟白键。第2个是弦列，第3个是它的调音钮，第4个是放谱的谱架。然后踏板我们分为左边的柔音踏板、中间的静音踏板跟右边的原音踏板。好，接下来然后我要介绍贝斯的部分。好，这是一把4弦贝斯，这边是它的琴头、琴颈，然后这里是它的琴身。然后这边是调音用的旋钮，这个铁地方它叫做品丝，然后中间这个板它叫指板，这是拾音器用来收音用的，这是琴桥用来固定这个弦用的，这边是那个调节钮用来调音量的，然后这个是输出孔，就是用来接音箱的地方。学习历程。好，那我先讲一下我学习的历程。我呢，其实原本是弹贝斯的嘛。但是在热音社的时候，常常有比较空闲的机会，我就想接触打鼓，然后呢，我就尝试，然后我就发现网络上面有一些影片是有在教一些基础的节奏，然后很多歌曲都可以直接套用，然后我就去练习那些基础的节奏，然后让我把我的节奏感变得比较好一点，我再去找其他的歌曲来练习，最后才选定了一首表演的曲目。然后呢，在练习的途中，练习表演曲目的途中，也遇到一些问题，比如说一串非常复杂、完全看不懂的鼓谱，然后就是询问我的指导老师东红老师，然后他就教我一步一步分解，然后把它打出来。学习历程，我们一开始其实我们是各自做各自的自主学习，然后我在学习这首歌的时候，我是上网到 YouTube 找影片的。在这途中，我发生的问题就是，因为这首歌的节奏是我还没有尝试过，所以常常会手指头打结之类。但是后面慢慢练习之后，就越来越顺畅。
我因为一开始我是鼓手的关系，我没有弹过任何有弦乐器。我一开始弹的时候，我手指会非常的不协调。但是在我练习了爬格之后呢，这个情况就有改善了。反思。然后我们有一些小小的问题，因为我们太晚才选定了表演的曲目，因为其实刚开始做自主学习，我们没有决定要一起表演，我们是各自分开练习的。但是我们后来决定，发现有这个展可以有表演的机会，我们就决定要一起表演。然后我是这里的鼓手，但是我家没有鼓，但是后来东哥有借给我便携式的鼓。我现在学贝斯，因为当时我也没有贝斯，我们跟一些表演撞到，我们的贝斯手需要练习贝斯，所以没有人可以借我贝斯，所以到很后期我才把贝斯拿回家里练习。好，然后我们的钢琴手呢，因为他之前有说过了，他没有习惯这个节奏，所以他想要更熟悉这些节奏。好，然后我们要来讲心得。好，就是我们希望透过这次的自主学习呢，能理解到彼此的不易之处，我们就可以不要再给对方加一些很奇怪的要求，要用更宽广包容的心态去包容我们的每一位团员，也能更加珍惜以后的表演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的成果展示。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们可能我给你展。可以 OK， 好，谢谢老师。其实你们三位这个可以各自独立做出自主学习，就是在这件事情上，其实可以各自就是独立，而不是三个去协调要表演一个作品来，而是三个就有独立的进程，然后可以看到你们三个最后可以就是秀出什么样的成果这样。那学乐器其实就跟学语言是一样的，就是每个人的速度啊快慢其实是不同的。那你节奏好不代表你音感好或什么之类的，这是两回事哦。所以我觉得在这个课程里面，这个还可以再继续，这个很有趣的初阶，那可以建议你们三位就是再往不同的乐器上去走，然后最后再有一个更高阶或者是更完整的一个成果的展现哈。好，晨曦、玉琪还有瑶，你好，就是我刚才听你们的报告的时候，其实我会有一个想法，就是说，我想要再多听一下，说你们怎么样去教导对方，因为你们这三个来讲的话，其实之前都有自己的
所属的乐器。然后现在来讲话，突然来一个乾坤大挪移，大风吹。那你们在学习对方的乐器的时候，一定会遇到一些困难，或者是一些挫折，因为毕竟是自己不熟悉的乐器。那你怎么样去做一个大家都是可以互相合作，然后甚至互相教导？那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故事。就是说，在你们这3个来讲的话，其实就是说去学对方的乐器。那其实你们就可以去仿制说就是对方在学的时候，他有遇到什么困难，你就可以做个反思。而且你在教导他们的时候，其实你也可以成长很多。就像是你们在后面讲说，你们可以更体谅对方，可以了解一下对方的就是乐器上面的就是需要互补的地方。那就是代表是说，你们之前可能会遇到一些问题，就是在你们在演奏自己的乐器的时候，可能会觉得说对方的演奏是怎么样，然后会有一些不同的意见或者是什么。那你怎么样去透过学习对方的乐器，然后去达到共识，或者这也是我想听到。所以第一个就是说，我希望你们可以再去着重在你们怎么去教导对方，因为我觉得教导别人也是一种学习，那本身就是一个学习的本质，学习的过程。另外来讲的话是说，你们透过说去了解对方的乐器，然后是否可以在你们后面的演奏上面，是不是可以更成长茁壮，或者更顺利？这个也是我想听到的。谢谢。好，那我想要请问3位就是你们一开始是说原本是没有打算要合奏的嘛，是各自在执行这个学期的计划。那我想要知道，就是因为你们在反思的时候提到，就是鼓手家里没有鼓，贝斯手家里没有贝斯，钢琴手希望能够节奏的部分希望更熟悉。那你们一开始在制定这个计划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去克服这个问题？还是说，对，你们是怎么去想这一块的？像我家里没有鼓，我就会选择在放学的时间，可能留校在学校继续练习学校的电子鼓。然后，因为贝斯，因为我有在社团课、跟音创课、跟自主学习，我比较有充足的时间可以在学校练习贝斯，而且因为本来我以为能够借到贝斯，但是后面发现跟我的表演撞到一起。因为我本来就是有学过一点钢琴，然后我遇到这个节奏问题的时候，我是自己看影片，然后放慢倍速，然后慢慢分解它的每个动作，然后慢慢练习，然后之后后面就会变得比较顺畅。谢谢。好，那谢谢这一组的发表。那我们今天